一手鋸開西木不會發現痛。不過日日吹水的你冇諗住變通。如果賓主結束關係，或者能留住觀眾，別再打自由人這世人人，我的心會痛。畢竟你係成事不忠，請交上你份辭職信。大信封不需深究，全講到參透，離職非因腳痛。想知點解要你轉真勁難？warm up幾位點解咁慘？球賽後位位都說你啦啦咁慢，道歉沒有記招裏委屈，中英對照抱怨勁難，歷歷在目錄後視感。球場上的掌聲充斥感嘆，讓人立即返歸晚不晚。是太傷心的一晚，紅中的雙眼，同天幾分開淡。想知點解要你轉真勁難？偏執死板不懂轉彎，曾盼望中東之旅已經給粉碎，大概受夠你這個戰犯，採訪對他缺乏內涵，講足至此一於遺憾。完場後倒彩聲即使轉淡，其實是 Westwood 偶要積慢。